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的几期视频呢，我一直在介绍我孩子学校的一些活动。其实这里学校的活动一直很多，只是19年到21年因为疫情，很多活动都改到了线上或者暂停了。很高兴疫情过去以后，我们又可以走进孩子们的学校。今天这期视频是记录学校的原住民文化节。孩子们告诉我，在这个原住民文化节期间，学校会根据不同的年级，学生不同的理解水平，教大家一些原住民的历史文化等等。像我三年级的孩子，他们探讨的就是原住民的传统游戏，而五年级的孩子则是研究原住民的家庭关系和人际关系。再往高年级，甚至有反思寄宿学校的那段黑历史。我觉得这些学习真的很好，除了了解其他文化之外，还引导孩子去客观地分析问题，并且教导孩子有包容心、同理心。我觉得这些技能是以后孩子们走上社会真正需要的。同样的，加拿大政府这种直面历史、勇于承认错误的态度也让我非常敬佩。可能就是因为我一直在给大家展示理想大的小学，所以很多小伙伴留言或者私信建议我出一期视频，讲讲在理想大如何选择好的学校。其实我也回复大家了，根据我了解的，就是在萨省，我不确定加拿大其他省，这里学校的校长、老师都是定期轮换的，所以可以说所有学校的师资资源都差不多。而且这里绝大多数的小学都是放羊的，课业很轻，没有回家作业。那么唯一决定学区的，其实就是你所在的社区。你所在的这个社区，大部分居民都是重教育的，那么你孩子的同学就会有比较好的家教，也有些家长自己会给孩子加餐，这样就会有一个相对比较好的学习氛围，你孩子的朋友圈也会相对好一些，反之亦然。至于什么叫好的社区，大家可以去看我推荐的那个买房软件，那上面可以查看一个小区的均价，甚至可以看到这个小区居民的平均收入这些数据，大家懂的。那最近呢，我也有在理想大的妈妈群里看到有妈妈这样问，我在对比 Hub Landing 和 Greens 两个社区，哪个社区的学校亚裔比较少？我想这个应该不是种族歧视，只是新来的妈妈希望自己的孩子能更快更好的向 local 学习英语。那么下面呢，就有别的妈妈回复说，这两个社区都是亚裔的最爱，亚裔人数呢都持上升状态。如果你希望孩子避开，那么可以让孩子去教会学校，是私校。个人觉得这样的建议是没有错的，只是我并不很赞成。大家如果因为要避开某些族裔而去择校，你要考虑到加拿大是一个移民国家，将近四分之一的居民都是新移民。我觉得既然大家都选择移民来到这个国家，说明大家对这里的文化有一定的共识，所以不管来自哪里都可以试着交朋友。再说了，个人认为在这里上学就是慢慢的建立自己在这里的朋友圈，那你现在帮孩子避这个避那个，那以后他找工作也要这样去避吗？那岂不是选择的余地很小？在这里呢，也回答一下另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孩子所在的这所学校名字叫 Waskada Plains。 我个人觉得不论是硬件还是软件，在公立学校里呢都还是算不错的，包括我们在的这个社区，不管是遇到哪里来的朋友，大家都非常的友好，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。最后还要说的是，为了更全面的给大家讲解关于理想大择校的这个问题，我还特地的去请教了一个从东区搬去西北区的一个妈妈，现在不方便透露她的资料，但是她活跃在理想大的各个群里，帮着新来的同胞解答各种各样的问题，可以说是一个很热心的理想大通。如果以后他有出自己的自媒体什么的，我肯定会告诉大家。那他是这样说的，搬家的原因呢大致有这么几个，东边排不上 daycare， 房价也一直在涨，学校人也越来越多，看到早上大家在操场上排队进校的画面，有点回国的感觉。
然后他现在所在的地区呢，相对来说本地人比较多，新移民少，学生搬家转学的比例比较低，就是朋友圈相对稳定，学生人数呢远远少于 Wascala Plains。 根据他的指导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看一下 Rosewood 和 Maple Ridge 这两个社区的房子。我是没有去了解过，但是对于大家来说是新的选择哦。以上这些呢，仅代表我的个人观点。好了，大家边欣赏孩子们的原住民文化作品，边听我唠叨这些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启发吧。当然，我非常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提问也好，发表不同的见解也好，都可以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。